爸爸第一天日连续20小时的审讯，身体状况目前尚未恢复，一直无法带离事件，跟大家说明事故原委。戴着口罩帽子，普悠玛司机员游振仲女儿难过哽咽。驾驶6432班次的司机员游振仲，原本预计26号出面召开记者会，对大众说明状况。但身心科医师建议，游振仲情绪仍不稳定，不建议出面。因此，由女儿跟儿子在律师的陪同下出面说明。女儿在转述父亲声明稿时，一度难过的说不出话，最后只好由律师代为说明。身为普悠玛号列车的驾驶员。本人承诺不会逃避、隐匿或是说谎，我会坦然面对且配合司法调查，并且负起我应该要负的责任。而之前经传游姓司机员曾因为吸毒案或缓起诉，律师也强调游振仲都有定期回诊，会发生事故绝对跟吸毒无关。游先生自2月获得缓起诉以来，他有遵从检察官的指示，每个月定期回诊检验。也都没有再犯，也与本次事故无关。而游振仲声明稿中也多次和罹难者及受伤家属致歉，强调会负起责任，希望外界可以给予家属多一点空间。原新闻南部六宜兰罗东采访报道。